介一下吧，不然没有人认识你。对，说的是。大家好，我是博强啊。那个我在网络上面的 ID 是 BOBCHAO， 那 B 大写 C 大写，中间没有空格。啊，我自己在莫兹亚里面算就是做志工服务蛮久了，中间有一阵子跳去莫兹亚做了一阵子，一下下的受薪的有拿钱的员工，然后又跳出来，就我又跳进来了，我又跳出去了，然后我要分担。对，但是就算离开莫兹亚作为一个继续作为一个志工，我还是蛮有在关心的哦。那今天就来跟大家介绍一下 Firefox OS ADAM， 但是很遗憾的呢，我今天不会有 Live Coding， 因为十分钟而已，你要叫一下 Live Coding， 万一又出了什么错，那好像很糟糕。所以说我只会大概介绍一下，说这是一个什么样的东西，然后大概可以怎么写。那在此之前，先问一下各位在座各位，会写 JavaScript 举手，会一点点就好了。哦，几乎绝大部分嘛。OK， 谢谢。基本上你已经会写基本的 Firefox OS ADAM， 非常非常简单，因为它就是 Pure JavaScript。好，那我大概介绍一下它到底怎么来的。ADAM 在 browser 这个世界里面已经是算蛮为人所知的东西啊，所有的浏览器，所有哦，现在都有一个类似 ADAM 的方式可以用，就是附加元件或者说扩充套件。那你可能会拿来挡广告，像现在 iOS 9出来以后，大家都想要抢着去装挡广告。然后还有像是你有可能拿来抓不被允许抓的 YouTube 影片。你有可能拿来，就是为了要让你工作上面快速一点，所以拿来做一些白打靶的东西。好，这是 ADAM。那像我自己就装一大堆 ADAM。那我下面这边还有很长很长的 list， 旁边有看到我的那个，对，那但都是 disable 掉了啦，因为是拿来测试的嘛。那现在我们把这个东西拉到 Firefox OS 上面来了。那到底在 OS 上面来讲，到底一个 ADAM 可以拿来干嘛，或者有什么好处？因为说实在 ，OS 既然是 OS， 它不就可以装 App 吗？那这样到底我要一个所谓的 ADAM 到底干嘛？但实际上，我不知道各位有没有遇过，至少我来讲，我有很多小的 feature 是我很需要，那别人不见得需要，所以一般的公司可能不见得会出，或者是说也没有什么程式设计师，大概他们也懒得鸟你。但是你自己觉得说，其实我会一点点，那我好像可以自干。一点点的话好像没什么关系啊，多的话我做不到啊，不过一点点我还算可以啊。那在以前在网页的时代，你可能想说 ，OK， 我写一个 user script， 我可以拿来放进可以拿来放进网页里面，然后就做到一些事情。好，那现在你可以做的更全面了，你可以一路到 app 里面去 hijack 别人的 app 啊，当然有可能会有安全性问题啊，这个地方会还有要顾的东西啊。那你可以 hijack 进去人家 OS 里面，好，那。所以说，在以一个 Web 整个 Web 来作为 Web 技术来作为 OS 的作业系统里面来写 JavaScript， 那它的好处就是第一，真的在写 JavaScript，just like Web， 就是不需要去背一些杂七杂八有没有的东西，因为它就是 Web， 没有什么两样，都一样。那我其实后面写 just like Web 的时候，我后面觉得其实应该把它删掉，因为没差，就是它就是 Web， 我根本不用再强调 Firefox OS 就是一个完完全全用 Web 技术做的。作业系统，它连那个什么 unlock screen 啊、下拉选单啊什么，就都是 web， 你本来就可以用跟 web 上面一模一样 DOM 的方式来存取上面所有的东西，所以都一样。那我们可以有什么想象呢？比如说像我们可以拿来改一些在手机上面非常之烂的网页，像这个没有改之前是这样，啊改完又是这样，啊就加装一些档。那或者说你可以在它的 app 里面加装一些本来它没有提供，或者本来他不想要在这个时候提供，但是你硬要把它这个时候拉出来。像这是 Firefox OS 上面的 browser， 那它本来这边呢，好在你一开始开所谓的 Firefox OS 里面的 Firefox 的时候，那它这个地方会有一个分页键。那实际上呢，你按住 Home 键，它也会跳出那个让你可以选择各个分页的啦。不过有时候没有在上面就有点麻烦。那偏偏你如果在别的地方按 Link 开起来的网页是没有上面这个分页键的。你就得自己按住 Home 键，然后去一页页关，这样有点麻烦。所以就有人想说啊，那不然我就干脆直接写一个 ADAM， 直接让它每一个分页通都会出现这个分页钮好了，那这样比较方便。那刚刚有讲到说按住 Home 键嘛，按住 Home 键以后就会出现这样子的程式的选择的选单，你可以一页页选择。那作为测试的人，你常会遇到一个问题，就是说你开了非常非常多页，那结果没想到它全部关掉的时候，你要一个打叉，这样很麻烦。所以呢，就有一个台湾的，应该是我猜是 Moco， 就是 Mozilla 台湾的设计师，就写了一个这个。空，望文生义，它就是空，按一下以后就会所有的分页全部都砍掉，这样子，那这也是 ADAM。那所以这样子你就可以把ADAM 在一个 system wide 的东西里面，然后又通通 JavaScript 到底可以干嘛？可以大概想一下哦。那我大概介绍一下说我们大概有什么样的东西，比如说像你可以拿来 hack，
web page， 就是像我刚刚讲说，有的网页写很烂，那它在你的手机上面 run 起来很差，那你就把它弄好一点，因为你知道它可能只要加一两行，我改一下它 style 就好了。那或者说你可以让你的工作流程快一点，或者说你可以去加强 building 的 app。那我们就来实际来看一下，说到底要怎么写。那首先呢，你会要需要安装一些东西哈。那这个投影片会试出，不过大家讲一下。如果你手上有 Firefox OS device， 我猜在这边的人连五个都没有，举手票吧。五个都没有吧？我想。没有带。一二三，没有没有带，没关系，超过了，大吉。好，谢谢，放下。刷机算吗？好啊。刷机算吗？刷机算啊，刷机算，刷机算。你有 Firefox OS run 在上面的 device， 那这样你需要去载最新的 Nightly。其实是大概二十天前的最新啦，不过我们都建议你说，反正它还不是一个准确已经好的 feature， 所以你就装最新的。那你的 Firefox 也要用 Nightly， 因为它的 Web ID 有改，你需要用 Firefox 里面的 Web ID 会比较好开发，然后它有改一个连接的方式，所以两边都用 Nightly。那接着你要装一个叫 Light Summary， 就是光键的一个特殊的 build。好，那这个装这个特殊的 build 呢，你可以上网搜寻那个 Firefox OS Light Summary。BOBCHAO， 你就可以看到我写了一篇中文的东西，然后照我中就可以了，超方便的、啊。然后再来还有一个 Simple Add-on， 它是给你做范例的。那我今天会拿这个来当范例，大家解释一下。在你装了 Light Summary 之后呢，你的 Firefox 会多出这四个 App。那我们主要用的是 Hackspace。那首先呢，Firefox OS 的 Add-on 它其实就是用跟 Chrome 一样的架构。因为现在各位可能已经有耳闻，就是我们要追随微软的脚步，去跟 Chrome。当好朋友了，然后所以说我们也要就是可以采用 Chrome 的 Add-on， 那所以现在 Firefox OS 上面的 Add-on 也一样是用 Chrome 的架构来写，那它大概的结构是这样子，最重要的重点大概是第一个跟这个，那我大概就只讲这两个哈。好，首先在描述档里面，就是你要先去描述说你的程式到底要来干嘛，以及说使用的装的时候它如果出了问题要找谁，好，那以及说它的里面的结构到底怎么样的，那档案大概长得像这样子，其中真正的重点。有很多东西你都光看就看得懂，比如说像 name， 一个 addon name 应该不用解释了吧，对不对？一个 addon description 应该不用解释了吧，对不对？好，那真正重要的大概只有这一段哈，就是 content script 的部分。它简单来讲就在说，如果我现在开启的网页符合什么 pattern 的话，那我就把我的 script 跟 CSS 放进去。简单讲这样。所以像以这个 case 来讲，它是说，如果我是 Gaia 里面的，就是 Firefox OS 的前端呐，如果是该案里面的某一页的话，那就把这两个东西放进去。简单讲就是这样。那它可以放好几组，所以你可以针对不同的情况来放不同的 script。那里面呢，接着我们另外一个很重要的东西就是 content script。那它有几个问题哈要处理。那在介绍这两个问题之前，我先说哦，就是 content script 就是 script， 其实就是一段会在那个 app 或在那个网页跑的一段 JavaScript 而已，它就跟你写的。一般的 JavaScript 一模一样，只是说呢它是放进去的，所以它有一个问题是说，到底什么时候要放进去变得非常重要、啊、因为、啊、我不小心把我的网页拖走了，糟糕！这个故事告诉我们说，千万不要在上台前五分钟来做简报哈。好，那这是第一个啊，果然我还是放错了。由于你在放进 add-on 的时候，它有可能是那个网页早就已经打开了，然后你才开启那个 add-on。那所以这个时候，你如果本来想说，哎、啊，那如果假设那个网页一 unload 的时候，一读取完毕的时候，我就干嘛干嘛，啊，就会发现说，哎，由于我是在网页已经读取完毕之后，所以才放进这个 script 了，所以那个 unload 就没有用啊。对，所以说这个时候我们通常，这没有很好的解法，不过我们通常就会这么做。如果假设已经有 document element 了，我就 run， 我就不明所以的就 run。那或者如果还没有 document element， 那我就等到它 load 完以后再 run。你可以用这种方式来写这个东西。那第二个 issue 是说，由于目前的结构的关系，我觉得算是设计也不是很好，所以说它目前会有一个 duplication 的问题，就是说，哎，我有可能说一下子关掉这个 addon， 一下子又打开这个 addon， 一下子又关掉这个 addon， 一下子打开这个 addon， 重复开开关关十次之后，你的网页里面就会被插入了十次你所写的那个 script， 那彼此之间有可能会有冲突。所以说，另外一个解法就是，你在写 script 的时候，你一定里面会干嘛嘛，对不对？你可能会做一些什么事情，比如说像这个 case 来讲，它就是要插入一个叫 FOS banner 的东西，所以我就前面先去检查，如果假设它已经有 FOS banner 的这个东西，我就不跑。
那如果假设没有这个东西的话，我就跑。哦，简单就是这样。哦，那我有写了，自己有写了两个 A 档，一个是 fix 55688的，一个是我们公司外出单太麻烦了，那个要填写很麻烦，所以就把它弄一个自动填的，只要一打开它就自动填完，然后往下确定就好了。那这些东西都可以在Hackspace， 就是你装 Lightsaber 之后 Hackspace 找到。那 Hackspace 里面其实长得像这个样子。好，我大概就讲就这样。如果等一下有什么问题的话呢，欢迎各位跟我交流一下。好，谢谢大家。